谢谢老师，拜拜，一晨，走啦 ，Hello， 哎，你幫你，哎，佢哋同妹妹拜拜啊，拜拜啦，妹妹嚟㗎，啊姐姐啊，同妹妹咋，啲姐姐係啊係啊，媽媽給你帶什麼？Oh no， 爸比給你帶什麼好吃的啊？我們現在回去拿生日蛋糕好不好？好嗎？開心的、啊？為什麼開心？有的吃生日蛋糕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提上來好不好？舒服的。在你手上啊？我的店没事。你記得我生日啊？記得。誰生日啊？媽媽。媽媽生日啊？那你會不會祝媽媽生日快樂呀？生日快樂。愛你啊。一哇，汉堡。什麼漢堡？這個是馬卡龍啊。後面是漢堡。馬卡龍。是漢堡。媽媽要放進冰箱先啦。給我。那你拿好，啊！你給爸爸帶好。我自己放在冰箱。哦，好。抱你啊！抱我。我给你腾个位置先。很认真哦，你拿的。那我说，这是我今天晚上最重要的东西了。你这样捧着，两只手手是在下面，那只手手也在下面捧着。这里放进去。好了，安全了。关，我自己。哇 ，OK。我马灯了。洗澡。好梦。Hello。好梦。怎么唱 ，baby？ 好梦。妈妈妹妹的。好梦。你跳街舞吗？怎么跳舞啊？快去洗澡！等生气，你以后生气我就亲你了，嘴嘟出来，快点看。生日哦，T，一个绑裤带，一个穿睡衣。好痛！一二，别抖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妈咪生日快乐。因为我骗你穿的拖鞋，我自己穿鞋子。你不要穿鞋子，你要踩拖鞋。我要踩油门了，爸爸。我拿。很重哦，拿好哦，不能掉在地上哦。会炸开就烂掉了。妈妈也穿了拖鞋陪你，你放心。因为这2天温度太高了，所以我们生日也没有出去庆祝，只能在家里叫外卖。对不起，老婆猪猪，我以后会做得更好。我把大厨请回家，米其林大厨。好不好？潘乐文，胖大爷，胖乐文，闻一下臭脚。我好。闻一下，闻一下。韧性完全不行，因为他的脚趾是上下上下上下。爸爸今天是谁生日？妈妈。哇！你会唱生日歌吗？会不会唱？要不要给妈妈唱生日歌？
Happy birthday to 妈妈 Happy birthday to 妈妈 Happy birthday to 谁呀？我的birthday to you， to 妈妈 to you， 我的birthday to you。哎，按在笔记了。谢谢。狗狗这，你一起过来，过来。插在哪里？ OK 应该。这里啊。插在这里。哇，好硬哦。插不下去哦。你给它做会唔會？你们在这。拿这个插个洞先。好硬。插不下去我了吧？差不多。着火。冇嘢。冇着火啊嘛？冇。喺度。办。係咪應該關燈啊？係咪應該關燈？Happy birthday！ 哦，沒事的。小爱同学，你可以挂上吧。開吧。哇，好大火啊！來啦！祝你生日快樂！關閉電視。Hello， 祝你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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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好了，我们切蛋糕吧！耶！你要哪一个？那你拿起来吧，你吃一口吧。好不好吃？怎么天天都炫蛋糕啊？我好重啊，不会。好不好吃？那你跟妈妈切吧。帮我当去。好。摸都不摸。妈妈切了。哇！呢個前開喎。啊？係咪攞嗰啲刀條嚟㗎？你攞把刀。切吧。你試下。係咩嚟㗎噃？係抹茶喎。即係抹茶加青茶。好不好吃啊？所以其實佢呢個唔係馬卡龍，佢係個撻嚟嘅。我試下呢個先。呢個係馬卡龍。我覺得係個撻嚟㗎。哇！誒，小心，差點切到你的手了吧？這樣爸爸先切完先。哇！不過佢幾黏啊。咁嗰個係馬卡龍吧？焦了。我冇幫蛋糕影個獨照。有合照，同埋保嘅。等一下。太硬了哎呦。嗱，先俾一塊你吧。我呢個可能俾個底佢好啊，唔好俾雙層佢，好甜啊，都幾甜啊。哎，反過來，爹反了。這樣，然後給個提子你好不好？好啦，就這麼多。給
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啊？你没有回答我行不行了吧？行。来，你看勺子里。哦，唔该。谢谢。唔该。哇！哦。同阿同測試。這個應該快。40包播報機。好搞笑。發係人餅仔嚟嘅。嗯。好吃嗎？好吃。好甜嗎？我手勢。佢仲未到呢個。好甜。嗯。哇！阿公唔咁甜咩？都是糖霜的嗎？嗯。其實佢抹茶已經冇做到好甜，但係因為個餅底太甜啦，是不是太甜啦？哦，個抹茶都唔算唔甜啦。但係唔係一食嚟都冇咁甜啦。这个，等等，是什么？三眼仔。三眼仔我喜欢三眼仔。你干嘛准备？今天是什么？今天妈咪生日，送上我祝福。嘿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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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说谁生日啊？妈妈。爱不爱妈妈？爱不爱？所以下来要跑啊！亲爱的，生日快乐！每一天都精彩。你想去海底捞了吧？幸福勇敢。哦，你想去海底捞啊 ？OK。亲爱的，烦恼说拜拜，把所有的烦恼说嗨嗨。好，等同学节回来，我们去海底捞好不好？然后吃冰淇淋蛋糕好不好？好，那晚安，好巴卡。到时候你过生日好不好？晚安，马卡巴卡。你一年想过多少次生日啊？晚安，马卡巴卡。在外面。高兴。这是整我吧？哭了个大爷。拍個照先至好搞笑，就會你做啱先個手勢，嗰個超人嗰個。是我生日，可以祝我生日快樂嗎？今天你生日，嘿，送上我祝福，嗨。你不要起嗰個，對，你拍我，你不要打我，我只有單邊，單邊。不是我打的，是潘樂文打的。嗯？呢度啊，傻仔。
把那个戴了面具。你不如攞嚟做頭像。